朱秀的好朋友周勇已经出现在后山。这个人武功高强，假使伊若是找到这所在来，咱苦心设计的良策，拢会付之流水啊！而且杜子树乌云竟然会在这个附近出现，可能是为朱秀而来。王官，那官兵甲朱秀有啥物关系？免问遮多，我叫你安怎做，你就安怎做。啊，是，要我即马应该安怎做？本来我的计划是等待明仔载因洞房花烛夜，就要暗中下手，将朱秀治掉。现在已经来不及了，只好改在今夜下手。啊，对，王官，你千万唔通安尼做哦！无因无果，你若去死到我厝内面，我毋是去受着连累。知，你唔遵照王爷的指示。不，我是讲吼，万一若去连累着我的某仔囝。算冤话，替王爷办代志，是全靠一片的忠心，顾虑伤济，是袂用的啊！你啊，何必甲伊讲遮济？假使伊若是有重要，咱就一刀为死。老准，免你插手。是，算冤话，若想要做官，永暗就爱看你的表现咯。
来创啥物？伊根本都毋是我的表兄。了伊就讲有代志要甲小姐讲，无得甲咱姑爷有关系。小姐，你甲听者哪有要紧呢？要无我来甲叫哈。秋菊讲起无毋对，即个小玉，我应该甲伊见一个仔面，无得靠稳住我心内的疑问，会当对伊的口中得到答案。小姐，小公主来啊！小姐，小公主，请坐。多谢小姐。小姐，我知影你对我冒充你那嗲的外甥真袂谅解着。事实讲，我甲你那嗲会嫁做某舅外甥，完全拢是你先安排。你先是啥物人？小姐，你先吼，就是定定来找员外迄个姓李的啊。哎，为什么要安尼做咧？你先命令我，因以为自修来到恁的府上，要来促成小姐你甲自修的婚姻，然后才要安排谈的洞房花烛夜，将伊自修，将伊安怎？小姐，东方花烛，闹凉凉，叹气我将公主伤。杀人的小命啊，论花中，敢讲你唔惊？做人哪用啊？杏花选赛哦，虽不知自受那死，又会随意。安排独家太无义，一手的举天哦，天的地气。我唔相信，我阿爹虽然不明事理，啊，毋过老人家一样是真疼我，伊绝对要害我的忠心。哦，毋对，令准是非常的疼爱，所以李成才讲，事若是成了后，伊会另外甲你适配，我的问题。恁阿爹也亲口答应，非常的欢喜。小公主，就算阮老爷糊涂，也毋过你并无糊涂啊。而且阮小姐甲你也无冤无仇，你为虾米要安尼死做咧？因为我的阿爹性命就掌握在李成的手中，所以我不得不要听伊的命令。小姐，自修是我的好朋友，我如果袂用伊对伊讲出真相，也袂用伊目睭金金看伊受害，所以我专工来找你，希望你会当解救伊。李成是啥物人？李成就是南昌连王的部下。那安尼，伊为什么要害自修咧？小姐，你知影无？自修是啥物人？我不知影。自修就是当今的皇上。好呀，煮菜甲你准备好势啦。哦，真好。那个请恁表小爷来。拄一个表小爷。啊是啊，你
你也真糊涂。迄个小公主就是恁表少爷，你说袂记？伊啊，伊就出去安尼。伊就甲我约束，因为要倒阵食饭，伊哪会出去咧？你是啥物人？欧大人，你率领官兵守候在这个所在，是毋是为着暗中要保护圣家？无毋对，你哪会知影？那安尼，请大人，你毋免多问。今夜三更，圣上有性命危险。宋小姐，明仔载是咱原本拜堂的日子，为什么突然间你要叫伊含走呢？因为有人要害你，是什么人要害我？我免甲你讲，主龙，请你相信我，我就是你的人，我永远会等你，你赶紧走就是啊。你若毋甲我讲什么人要害我，我决定唔走，要定。主龙，你，好，我就是甲你讲，要害你的人就是我的爹亲。恁老爸，这边哪会？我甲伊无恩无仇，而且我是伊的女婿，为什么伊要害我呢？主龙，我无时间向你解释遮尔济，你相信我的话，你紧走，因的人已经来啊，你紧走。走袂去咯！老母，这是什么代志啊？爹，你给我劝告，你放主龙走好。菜啊，这无你的代志，你紧回你的房间。我唔爹，你若安尼做，你会害我一世人。你爹怎我给他劝告，你放主龙走，你放伊走。宋小姐，这件代志，恁老爸恐惊无法度做主，是啊。我唔走，主龙，你紧走。动手！抓！这官兵，分明是迄个地雷仔人错了。你啊，那呢？迄个地雷仔的人会是什么人呢？当然是熟悉的人，若无哪会遐尼清楚？你啊，你是毋是已经知影伊是什么人啊？无毋对，但是我只敢若看到伊的背影，并无证据。不过，总有一天，我会掠到伊的破绽。到迄个时阵，我要互伊知影讲我的厉害。无人啊！会叫我惊死！啊！原来是现在你！大哥，我知影你有危险，啊，我阁袂晓武功，我只有去拜托迄个吴大人来解救你。大哥，当年阮阿舅的代志，我感觉对你足袂得过。
对，你若讲我甲伊无冤无仇，为什么伊那要来害我呢？我看阮阿舅吼，伊是受人利用啦。啊，若无吼，就是互人压迫。如果若真是互人压迫，就亲像我。亲像你安怎？我是讲，像阮阿舅有财有势，偏偏要甲歹人交结，不但害着伊家己，嘛害着我甲阮表妹啊。贤弟，我免哪会怪恁表兄妹咧？你做你放心。对，你伫咧讲彩霞，彩霞伊毋知要偌着急咧，今日我伫咧怪伊，伊即马毋知急一个安怎样，彩霞。同款是关切心，怎无将小玉挂在你的心啊？咱兄弟啊，乃是好兄弟啊！彩霞是我来未婚妻哦。对伊情义重，对你重情义，聪明如你，怎能啊不知啊？哎呦！贤弟，你受伤？你伤哪里？大哥，不要紧，我看到要紧嘞。天地比无靠不言呐，痛苦难忍是比你闲。你渐渐忍耐，渐等待哟，有兴去请大夫。的痛苦叫难挨。贤弟，我看你也是小肚才休困的，再坐坐。伊表露一片手足爱，不知玉箫啊。是君才，眼看的贤弟啊，泪满腮的，无非有事啊，在心马怀啊。故乡的原体啊，你担待。贤弟，有啥物代志你甲故乡讲好。温暖的故乡啊，太会来不该的。大哥，我无安怎，我无哎呀！贤弟，啊，贤弟，你的血流遐多，等，要安怎？来，我订三支去甲你放。